去利益众生。愿大家多护持生命电视台，让佛陀的智慧，让佛陀的大悲心充满这个世间。护持账号：19965232，19965232，户名：生命文化基金会。您现在收看的是生命电视台。接下来请收看经典佛曲。
护持生命电视台，邮政划拨，户名，财团法人生命传播文化置业基金会，划拨账号19965232，19965232，银行账号，银行代号土地银行005，账号012-001-197-388，012-001-197-388，传播佛法，救护生命。
护生协会。秉持佛陀无缘大慈、同体大悲以及众生平等、慈悲相待理念，慈悲置业于2002年成立了中华护生协会，以倡导救护一切众生。尤其时代环境变迁，放生一定要配合政府所宣导的保护生态环境以及物种生存条件等各方配套措施，在放生更要护命的宗旨下，护生协会这几年都采用筹建护生园区的方式来拯救生命，以安养物命的方式来推广、来救护生命。目前护生园区于宜兰共有4处园区，新北有1处园区，于云嘉南地区有10处，高平地区6处，金门设有1处。护生协会在众生平等、慈悲相待的理念下所推广的会务有：一、不定期举办各类护生救生活动，以教化世人尊重生命、爱护生命；二、认养清寒学童的活动，筹集清寒子弟助学专款项目，以及提供海外僧伽医护经费，带国外僧众寻找护持功德主等行动；三、国内外急难救助以及婴生未生胎儿的免费超度登记；四、协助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2021年结下的防疫共僧包发放等。只要是护持众生、利益众生的善行，都是护生协会所努力的方向。2013年10月24日，美国第一保护动物组织在旧金山加州大学抗议，他们集体倒下，象征实验室里许多无辜动物的死亡。这样的举动确实吸引了来往路人的目光。第一组织常透过社群网站发起类似活动，号召有志一同的青年朋友以行动关怀弱势、受虐甚至被剥夺生命的动物。在美国及欧洲，常有民众公开反对大学实验室里的动物实验，因牵涉到剥夺动物自由之权，各式各样的实验更涉及虐待动物。而无论以任何借口，都无法否认人类为图己利而利用残害各种无辜的动物。因此在洛杉矶、加州大学及各城市，也曾有动物保护志愿者上街游行抗议。世界上多数可怕疾病常是人类